上午9时30分许，习近平来到78集团军机关。八集团军军长张帆，主席好，我是78集团军政治委员张晓。在热烈的掌声中，习近平亲切接见该集团军官兵代表。习近平同大家合影留念。习近平首先指出，前段时间啊，我国的华北、东北遭遇极端降雨，严重的洪涝地质灾害，我们解放军武警部队闻令而动，勇挑重担，迅速的投入防汛、抗洪救灾工作，全力的保障人民群众的生命财产安全，发挥了突击队作用，展现了子弟兵良好的形象。习近平对78集团军调整组建以来部队建设和遂行任务情况给予肯定，他强调要提高军事斗争准备质量和水平，加强重难点科目专攻精练，加强新制战斗力建设，加强所属作战力量、作战单元、作战要素融合集成，有机融入联合作战体系。习近平指出，要全面加强部队党的建设，深入贯彻落实全军党的建设会议精神，增强各级党组织创造力、凝聚力、战斗力。要坚持不懈抓基层打基础，严格部队教育管理，保持部队高度集中统一和安全稳定。要精心组织实施第二批主题教育，着力解决部队发展瓶颈问题，积极主动为官兵排忧解难，不断开创集团军建设新局面。张幼霞等参加活动。